好，我们继续往下看哈。那现在会比较吃紧一点哈，就是说要来把我们前面所学过的 list mean square 这样的一个演算法把它 implement 一个实例出来给各位看哈，用那个 Python 来 implement 嘿。好，那在 implement 之前的话，我们要先决定一下我们这个 LMS 的模式。好，所以你们以后常常在外面看到很多的那个人家放出来的，他讲说他的 learning model。是怎么样的一个 learning model 那你们就会拿人家 learning model 的那个去改成你们的那个这个应用问题的一个解决方案这样嘿。好，那我这里的话刚刚已经跟各位解释过了所以我的 input 是一个784维的向量嘿，那我的 output 是一个10维的向量那因为我们这边是一层而已一层而已所以我们就来往下看嘿。那在这里的话就是说，在这里的话你可以看到要注意了因为我在前面我这个一直仔细写这个讲义，因为这一次的录影这个是希望同学能够完全能够自己 programming， 所以我就花很多力量把讲义写得非常仔细这样那发现所以我前面好像有一个 big propagation 的录影已经录出去了已经放出去了有一段的那个矩阵的矩阵的连线没有连好，所以这里你可以看到这矩阵的连线非常清楚，有没有？就是我们现在总共有10颗 neuron， 记得我们有10颗 neuron。所以等于这个你看，这是第一个 input 连到第一个 neuron， 有没有？这第二个 neuron 连到第二个 input 连到什么样？连到第一个 neuron。你看，那这个我用不同颜色，784个的 input 连到第一个 neuron， 倒过来连因为我们这是右至左的计算那绿色的话，你可以看到第10颗 neuron 有没有？等于1连到第10， 2连到第10，这个784连到第10。所以这个要小心因为我在前面都稍微打字不小心的话，就把2个顺序给写反了所以这个你们到时候拿到看到那个课程的时候，就是说在前面看过的时候，就可以发现有些地方是有问题的所以我们的 input 的 dimension 很清楚的，前面讲过了，784维784维所以非常清楚，可以知道784维。那我们干脆就不要就是 BIOS 就不要了，把它设成是0，比较简单，有没有把它设成是0嘿。那甚至为了简单起见因为微分来微分去会微分死的所以干脆就用什么 identity function， 一微分就等于常数1所以这个就变比较简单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这边要做的一个简单的动作这样好，这个没有什么问题那 output 的话就是10维它 output 是10维所以这个同学们就可以很清楚看到了那留这一块干嘛呢？我们来看看我们的演算法所以前面演算法很清楚的它用那个最负方向就是这个我们那个梯度的那个负的梯度的方向有没有那公式就变成这样子公式变成这样子，那这个各位就很清楚所以可以看出来这个前面演算法演算法就是我们旧的什么旧的这个weight那跟我们的这个什么 error 有关，跟我们的 input 有关，有没有的一个修改，那这是针对某一颗怎么样第 i 颗 neuron 的连进去就刚刚讲说这个是第1颗 neuron 连进去的 weight， 这是第10颗 neuron 连进去的 weight 那这是中间的第 i 颗可能是1、2或者第10的那个什么 weight 的整个数学公式所以这样的一个复习就让各位先了解一下。那这个就是我们的 error 这个是 target 减去什么 physical output， 非常清楚就这演算非常清楚所以 the weights are 怎么样 connecting to the 什么 ice neuron 所以各位同学一定要先确认这个数学公式然后呢在做视觉上的一个那个 check 或者视觉上的一个什么 handwriting 进去的时候呢比较不会有问题好，所以我们的 model 交代清楚了，那到底这个 model 好不好那个我们后来就请那个蔡振宇博士帮我们跑也跑了好多天因为中间会有一些小细节的问题有没有所以后来就做了几次修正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我把演算法整个又放在上头，那我们就开始看到矩阵的形式那矩阵的形式很明显，这个是第1颗 neuron 的，第2颗 neuron 的，第3颗 neuron 的那好了，那等于是这个旧的，这是最后改的以后，这个新的有没有看到第1颗 neuron， 第2颗 neuron， 第10颗 neuron 有没有那每一颗 neuron 的话跟它的那一个什么
target 跟它的那个 target 的分量跟什么，跟它的那个 physical 是有关的，有没有看到？然后跟它 input 有关，所以这个你可以发现，那刚开始在跑的时候就发现有一个问题在，就是说很不轻易的就是说抠了以后发现跑不动。那跑不动的原因是为什么？因为矩阵的大小，矩阵大小，比如说这个是10乘1，有没有？10乘以1，那这个是1乘怎么样？1乘以784，那这个没有问题。那如果说你转字没有转对的话，跑起来就跑不动了。所以这个跑出来的话怎么样？变成10乘上784。所以前面这些怎么样？你可以看到这边的矩阵很明显都是10乘上784。你看这样就10个 row，10个 row 我们看到，那每一个 row 的长度是784。所以这个整个资料结构上面没有问题，跑起来才不会有问题。所以细节上你们真正自己动手的时候才发现说，这个还要在 programming 当中能够跑，还要花很多力量，有没有？好，那真正你可以看，刚刚我特别强调第 i 颗 neuron， 我们总共有10颗 neuron， 所以这很明显是第一个 input 到第 i 颗 neuron， 第二个 input 到第 i 颗 neuron， 第784到第 i 颗 neuron。那我要改它的 weight， 我要改它的 weight， 我们看出来所以演算法就变得那么简单你看我们的演算法就那么简单，所以这个是旧的，有没有？关键上就是加什么？比如说我要改这一条，那很明显就是怎么样？就是这一个第 i 颗 neuron 的 target 跟第 i 颗 neuron 的那个 output， 那当然你要改它的话怎么样？就跟你这个第一条线有关，因为我现在是等于是第一个连到第 i 颗 neuron， 所以第二颗连到第 i 颗 neuron 就会跟它有关，有没有？这个就是一个因果关系嘛，所以你可以看到，那要改这一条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就跟这个784这个分量有没有跟它第10颗 neuron 怎么样的那个output 有关，有没有？所以这个相关的细节就是说各位在写的时候就可以看到这个因为这个 i 不是第10，是中间的某一个可能1、2、3到第10个，所以很明显看出来有这样的观念说原来这个 neuron 我要改它的时候就怎样，就是要跟怎么样，跟它的那个 target 跟那个 physical output 有关，还有跟这一条线进来的 input 怎么样的资料有关所以可以看到那条线进来，所以我现在把它细到每一条线的那个资料，你就可以在上面可以把玩，可以了解说原来这样的一个细节，那这样写程式在 debug 的时候就不会有太大问题。好了，我们就开始在写程式啊。好，那这个程式是花了好多天请那个蔡正宇博士写的那当然中间如果说有问题，我们可能还在重听，因为我对它里面的那个矩阵的翻来翻去还是有一点点小小的这个意见还没有时间认真去 check 那因为程式码会放出去，那放着同学拿到以后可以把玩，那看得到转字的过程对不对但是后来跑出来的效果还可以还可以。好，所以我们一开始你可以看到做什么事情。download training image 所以这个是 download training image， 有没有看出来？那我就把它 download， 有没有？download 就是说 download 这个 training image 跟它怎么样？跟它的 label 有没有？download 跟那个 training image， 我说 totally size 是6万笔，那同时怎样呢？这个把它 normalize， 有没有看出来？所以我 download image 跟那个 label， 把它 normalize， 先把它除255，把它 normalize。所以最后的 image 是一个 normalized 的一个 image， 这样好，这个没什么太大问题那再来的话，我们往下看，所以这个时候 pick up 100个，就是说，当时我们就讲说，那干脆就把6万笔重新跑一次好不好？他认为说这个太麻烦了所以就从怎么样，就从这6万笔里面选怎么样1万笔的 data from training image and training label 来做我们的什么？做我们的这个学习过程那学习过程里面就是说，这个。因为我要求他在写的时候就能够赶快给我一些这个程式片段，这样所以一开始他就找了这个什么10个1000个那他跑的怎么样？他跑10次，其实不止10次，到后来跑了大概将近他后来就跑怎么样？他一开始跑10次，那其实后来他也跑到100次、1000次，就跑 epoch 所以在这个演算法里面，初期给我的这个程式他是跑了10次，没有关系，10次这样那它的 learning rate 它给多少？给0.01所以它的 learning rate 给的0.0010.001这样那影像的那个什么的 input 就是说28乘28就是784维那它的那个 class 总共有10个 class 就是0、1、2、3、4、5、6、7、8、9所以这个
演算法上都可以很容易看得懂。那再继续往下看，就说这个时候呢 ，x is the input vector whose dimension is 784，所以它宣告了这样的一个变数 x 来塞这个 input 的这个向量那又output 的话就又宣告了一个 y 它是10维的所以这个是784维，这是10维它就来塞怎么样塞它的那一个向量这样好，那细节当然你们就可以自己揣一下所以这个就没问题那 the weight matrix 就是说然后呢它造了一个 weight matrix那我们的 weight matrix 的话等于是我们的 weight 是784乘以10，有没有784乘以10所以它是一个784乘以10所以这个就变成说那有时候到底是10乘784还是784乘以10啊？这个时候你进去把玩的时候，你也可以把它变成10乘784，那整个演算法就重新要 tune 了，要 tune 过有没有？要 tune 过所以这个就变成说整个过程里面你要去做一个变化，所以这个很好玩，所以这边就有点小问题没关系，反正它会转来转去，它在写作的时候它自由转来转去那我们往下看，那没有问题的话就是说。我就准备怎么样？因为他当初这边有点小敲错这个应该在784那这个我们执行答案是这样的一个放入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我 assign the actual image into x， 那也就是说我开始要做实验，那 x 是我放 input 的什么的变数所以我这个假设说我要开始实验的时候，我就把它真正把它塞进去的塞给他有没有 assign 给他这样然后呢这个也是要把对应的 label 塞给他这样那因为它细节这一块就是说程式码换给各位到底如何去把这个 mixed 的那个影像跟它 label 把它捞出来它有一段程式码在这里我没有写出来所以到时候你可以拿到我 source code 的时候你可以去分析它怎么把它真正挂进来好，然后呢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 assign the actual label 是 y 然后再来怎么样 assign the predict vector as wx 就是呢这个就什么这个就变成说是我们的什么我们的那个计算出来的计算出来 physical output 这样那它又转来转去那这个细节你们自己到时候拿到程式码的时候再玩玩看它到底它在转来转去到底因为最后它弄懂我的演算法之后呢它脑袋瓜在自己在 programming 的时候这么做的所以那这个是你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的 target， 那这个什么这个就变成说你把前面的那个 predict 怎样把它 summation 起来，就是我们这个不是有一个大的 summation 有没有？它把它加起来就变成它的 physical output， 然后呢取的什么它的 error， 就是它的 error 有没有好，那这样的话就是说那等于说就没有问题所以这个你可以 sum 的 predict vector as 什么呢 physical output 所以它取的 at， 好了，没问题的没问题的，所以这个有点看起来还是有点小麻烦这样然后呢我们再往下看接下去的话就是说。我来继续往下看，那我 decide 就是我要决定决定说到底这一个怎么样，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说整个就怎样，这个整个就是我们的那个什么我们的那个这应该是我们的，我看一下这是我们的 target 那这是我们什么样，我们的 physical output， 决定它们到底像不像那他的做法这个请这个蔡博士来做的时候，他的做法就是说每决定一个，比如我在这个 epoch 里面。我们有2种决定它到底这个1000个 data 里面对几个2种做法，一个是整个全部学完以后最后的 weight 去一个一个去检查它到底对不对再把它 lump 起来再除以1000就可以知道百分比。那他的做法不是，他就在这个 epoch 里面每做一个就加一个，每做一个看谁对谁错这样，那这个效果是应该是一样的这个细节就先这样讲一下。所以 decide whether the physical output is equal to the target 是不是如果说的 physical output is equal to the target 的什么 the correct occurrence， 那正确的这一个当下的那个数值呢就加1in this epoch 所以它就如此的一直往下加这样那如果不对的话呢怎么办？就按照我们的演算法，就刚刚前面讲过演算法，就改它的 weight， 那这个转来转去，你们这个拿到程式码之后自己再怎么样再去玩玩看就玩玩看。那如果说这一个它转的方向不对，你可以修正成前面讲过的方法，但是不管怎么样，它前后的那个转置的那个资料结构是一致的，要不然没有办法计算没办法计算所以这个就这样做出来。那做完了以后呢，好，那它就开始 run 了。比如说你可以看到第一个 learning process， 第一个 epoch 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正确率不好，
有没有正确率不好，飘来飘去，我们看到，你看第一个 epoch 的时候，好，因为我们跑1000笔嘛，跑到了174笔，所以有时候它就是说变成那个变来变去，一开始会好一点，但是越来越多的时候呢，可能错误率越多，所以就正确率是往下降，有没有？所以 the snapshot during the epoch 1， 好，那 the correct 什么就非常的 poor， 然后是 the correct rate 就非常的糟糕，非常糟糕，没关系，继续认。到了第5个 epoch 已经 getting better a little better， 好，已经到了37%，所以 the snapshot during the 那个 epoch 5，好，你可以发现呢，已经 getting better 比前面好多了一点所以这个他做了一个 snapshot 这个他好了继续认，所以认到那事实上他最后是认140，并不是只认10次，因为认10次根本不够，效果非常不好，所以他后来最后跑这个跑分给我的这个结果是跑了100次，所以看到了第30次有没有？好，这30次有没有看说，也是 getting much better， 好，所以你可以到了74%到74%，那最后结果呢？好，所以这个你可以看到他最后跑到50次，好，跑到50次已经到了所以他就不跑了，他跑到50%就不跑了，就跑50次，那继续跑下去会怎么样？这当然就是以后拿到程式码自己再玩看这样。那因为我们在写程式花很多时间，所以比较具体给各位看，就没有再画一个图表出来给你们看哈。那要画成图表，当然后面你可以再扣一些套件，把这个数据这个扣那些东西这样，非常不错。所以你的 snapshot during the epoch 第50次有没有？所以正确率到达什么？到了85%，也就是说它在辨识过程里面就可以针对那1000笔它可以让 target 跟什么跟 physical 是有大概到85%的正确率的所以还不错。可是我们这样满足了吗？好，就是说我们在随机的怎么样？在随机的从刚刚的1000笔里面，因为刚刚那是每算一个加一个，每算一个每算加一个，有没有？那第二种方法就是说我都不再认了，好，就是说我这个第1000这个50个 epoch 弄完了以后，那个 weight 已经固定了，那再从这1000笔里面抓20笔出来测有没有？所以那表示说这个20笔是1000笔里面的20笔。表示你已经学过了，所以 after the learning process has been finished, the correct rate is near 85.1%，有没有？那问题来了，所以20个 testing sample， 注意这个 testing sample 不是那个10000笔里面的因为这个蔡博士在写，他认为说50000笔太多了，我只挑1000笔，所以剩下的也都是我的 test sample， 所以他就把这个50000笔里面1000笔已经被你认了，又随便挑20个，看看到底我刚刚认的好认不好。那发现呢 select from 1000 training data to test the final neural model， 发现还不错，所以 we can find that output of 20个 samples are all corresponding to the 什么 correct target， 还不错，我就从这个已经学过的1000个里面抓20个出来，差不多可以100%都学对了。那可是麻烦大了，你看outside 1000笔，就是说你那1000笔在认的过程里面，我这6万笔里面呢，1000笔我就不再用它来测试，我就随便从其他1000笔以外再挑20笔出来测。所以20个 testing sample are 什么 select out of， 就不在这个1000笔里头来 test 的这个最后的这个 neural model， 那看看到底结果怎么样？哇哦，只有60%是 OK 的，比刚刚100%糟了。所以 we can find that the corresponding result is not good enough， so the corresponding rate is only 60%。那这什么意思？这告诉我们说，考试的时候题目一变化你就完了，不在你的那个读过的所以 this is the learning model doesn't possess， 就是不具有 good ability 什么 ability fault tolerant， 就是说错你可以纠正它的错，或者是 error correction 就是说我们叫 fault tolerant 或者说 error correction， 就稍微有一点点变化那它就完蛋了就是它就不容易判断所以这个叫做fault tolerant或者是说 error detection。那 fault tolerant 一般是从 VLSI 里面来的就因为以前我们在学这个 VLSI CAD 的时候有一个 fault tolerant， 当我的这个电路板已经坏掉10%，电路板还是可以继续工作，坏掉20%它还是可以继续工作，它可以 tolerant 可以忍受那忍受这样那包括我们在做影像处理的 error correction，
我如何把那个影像的错误的东西怎么样编码把它correct 回来哈，所以这个就变成说它比较不容易，哈，所以在这里可以看到它哇，那么简单的一个东西，我们要 implement 它去测试它，感受它，要花一点力量哈，所以这一段程式嘛，到时候我们再分享给各位哈。好，那我们6.3呢就花多一点点时间哈，那希望同学拿到我们的 source code 以后呢，再慢慢的那个把玩嘿。那我会再出一些题目给你哈，那让你修改这个里面的变化，让你看怎么样去认它，甚至我会再把那个 transfer function 给你一个比较复杂的 transfer function， 你重新微分，重新去导那个数学公式，看看会不会比 f of x 等于 x 的呢还要好。所以我们希望大家再认真的去学习哈，让各位变成是个 neural 设计的高手这样嘿。好。